下面我们来学习蓝海战略。蓝海战略这个知识点在过去几年的考试当中出题的频率呢相对比较明显，可以说每一年都会涉及相关的考试，所以我们给的是三星。从具体的考试题型来看，蓝海战略选择题考过，主观题也考过，特别是在过去两年，也就是17年和18年连续用案例分析的主观题进行了相关的考核，所以对于这个内容我们19年建议大家仍然把它当成一个重要的考点来加强复习，要求大家做出一个全面的理解，全面的一个掌握。不过坦率的讲，这个点的复习对大家应该具备一定的挑战。为什么存在挑战呢？就是因为蓝海战略其实呢代表了一种新的管理思维，而我们在座的绝大多数的学员可能并不具备基本的管理背景，在这种情况之下，让大家一下子去接触这种新的管理思维，我们在理解上可能就会存在一定的挑战。那如果你不能够真正的去理解，当你碰到这种案例分析题的时候，可能就感到无从下手。案例的文字我都能看得懂，但是呢这个文字当中哪些跟我们蓝海战略的哪个结论是有联系的，我们可能就很难做出准确的分析。所以呢我们就要求大家一定要听课。我在接下来的几个小时当中将为大家呢把蓝海战略它的基本内涵我们做出一个比较透彻的这样的讲解，帮助大家去加强理解。但是光理解还不够，因为我们毕竟是为了应试，所以我也建议大家在听完课适当理解的基础之上，我们要把历年的考试真题我们把它找过来，尤其是17年18年的考试真题，包括这个主观题，我们去多看一看，多练一练。在看和练的过程当中，我们去琢磨这个出题老师他整个的出题思路，他编写这个案例的时候，他到底是通过什么方式把相关案例线索揉到一起去，那这些不同的案例线索我们怎么样和我们蓝海战略的相关理论我们建立有机的联系，只有通过这样不断的练习，我们才可能加强我们整个的应试能力。那这就是呢对蓝海战略整体的考试和复习的一个基本的建议。说完这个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就对蓝海战略呢做出一个比较详细的讲解。我们首先介绍一下蓝海战略它的基本背景。蓝海战略是由欧洲工商管理学院这两位教授合作提出来的。谈到欧洲工商管理学院，可能我们在座的每位学员都不是很熟悉。这个学院呢是在197几年才创办，它的历史呢并不是很长，它是在法国创办。这个学院发展到目前为止，在全球三个国家设立了三个不同的校区，一个就是法国，另外一个是新加坡，还有一个是在阿布扎比。这三个校区同时开展什么教育呢？主要是进行 MBA、EMBA、博士这样一个层面的教育，当然它也会开展一些企业高管的培训课程。在全球的工商管理界，欧洲工商管理学院应该说影响力还是比较明显的。那这两位教授呢，就是在他正常的教学科研的过程当中，经过他们双方的合作，提出了蓝海战略这样一个崭新的管理思想。蓝海战略在实务当中，其实呢，就是用一本书的形式把它呈现给我们在座各位的。这本书呢，是在2005年由哈佛商学院出版社出版发行。这本书一经出版发行，立刻就在全球工商管理界引起了比较大的这样一个震动。那在当时很多国家都形成了一股所谓的蓝海浪潮，可见呢蓝海战略这种思想对于我们工商管理业整个的一个影响啊。那在这个专著当中，这两位作者他做出了一个尝试，什么尝试呢？就是把我们现实当中这些不同类型的市场把它重新进行分类，把它呢区分成两类市场。哪两类市场？一类就是红海市场，一类是蓝海市场。那在我们展开蓝海战略详细内容学习的时候，我们有必要先去理清红海市场是什么含义，蓝海市场是什么含义，我们才可能进一步展开蓝海战略的具体学习。那我们这里边呢列出两个基本的解释。什么叫红海市场？记住，红海市场呢我们一般把它表述为是已知的市场空间，那也就是说这个市场现实当中它已经存在了，那这个市场的边界，包括市场内部的结构，包括市场内部的竞争规则，都已经完全成熟，完全定型。在这个市场当中展开经营的企业，它是完全接受了这个既定的边界、既定的结构和既定的游戏规则。所以这些企业在制定自身战略决策的时候，它都以谁为标杆呢？都是以竞争对手为标杆，
他要盯着竞争对手，看一看对手他打算采取什么动作，然后决定自己应该怎么去应对他。说白了讲，就是这些企业主要关注的点就在于竞争这两个字，他要和竞争对手针锋相对的去斗争，在斗争的过程当中力图打败这些竞争对手，从而呢能够在这个已知的市场空间当中占据更大的市场份额。那你想了，如果我是一个企业，我就把我的日常工作重点盯着我的竞争对手和他针锋相对的竞争，结果是什么？套用中国一句老话叫杀敌一千自损八百，说白了讲就是我们整个市场竞争会非常非常的激烈，那我们就把这种竞争很激烈的已知市场描述为叫红海市场。就像中国老话讲，白刀子进去红刀刺出来，代表呢它的竞争非常血腥，这是我们所讲的红海市场。那在这本书当中，与红海市场相对的这两位作者又提出了蓝海市场的概念。那什么叫蓝海市场呢？记住，这个市场代表的是尚未开发的一个新的未知的市场空间，它还没有完全被挖掘出来。那如果没有被完全挖掘出来，就说明什么？就说明这个市场的边界，包括这个市场内部的结构，甚至包括它内部的这种游戏规则都没有完全成型。在这个市场当中，记住竞争对手的数量一定会非常的少，企业在经营过程当中它可以对竞争忽略不计，但它关注什么呢？重点关注的是顾客的需求，它能够挖掘出顾客新的需求，然后通过自己的价值创新活动来开发出相关的产品相关的服务来满足这个需求。那如果能够真正达到这种满足需求的这个效果，就意味着它就为自己开拓出一个新的市场空间，这个市场空间竞争一定是不激烈的。就像我们后边所讲，竞争可以忽略不计，那你想在这个市场当中，如果竞争可以忽略不计，企业有什么好处？好处不就是说把过去大量的用于竞争的这种成本费用支出，我们就可以把它明显的控制下来，把它降低下来了。那么这种成本费用的不断降低，对于企业来讲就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企业创造了更多的价值。那么这就是我们所讲叫蓝海市场，这是强调红海跟蓝海一个简单的含义的对比。含义对比我们说完之后呢，紧接着我们就引出了什么叫蓝海战略。这个战略的所谓的定义我们不要求大家去背，我们只请大家去熟悉一下，为我们后边展开详细复习我们奠定个基础。蓝海战略我们可以这样来说，蓝海战略的开创者呢，根本不把精力放在竞争对手上，而是放在为消费者和企业自身创造价值上，并由此开创出一片无人争抢的市场空间，彻底摆脱竞争。这个定义应该说还说的还是很直白的，大家呢应该能够总结出几个关键的点。什么点呢？第一，当谈到蓝海战略的时候，请记住制定蓝海战略它的基本出发点不在于竞争，这是跟红海战略本质的区别。红海战略强调一定是面对竞争，我跟对手针锋相对对着干，蓝海战略呢我们不关注竞争，我们关注什么？记住，我们关注的是消费者，关注消费者的需求，通过企业自身的努力，我们希望能够挖掘出消费者存在的潜在需求或者说新的需求。如果能够挖掘出这些新的需求了，那我们企业就可以通过自己的研发力量，我们推出满足他需求的新产品新的服务，这不就相当于为顾客创造了价值吗？那顾客如果能够享受到这种新的价值，他自然就会愿来消费你的产品你的服务，所以企业就可以为自己打开一个新的市场空间。那么在这个市场空间当中，请记住竞争不是着眼点，按照前边的解释竞争可以忽略不计，那如果竞争可以忽略不计，是不是企业原来用于竞争的很多成本费用支出就可以把它有效的降低下来？那随着成本费用的不断降低，企业也在为自身创造更多的价值，那最终体现的就是一个双赢的结面。那么这就是我们所讲的蓝海战略它的本质内涵，大家呢也是简单再理解一下。那我们做完这个背景简单铺垫之后，接下来呢我们看看我们教材在蓝海战略这个知识点它整体的一个结构的安排。在这个地方我们教材呢是安排了三个内容，首先给我们讲蓝海战略的内涵，其实就是给我们讲蓝海战略它的基本思路是什么，蓝海跟红海它的主要区别是什么。这个说完之后呢，接着第二个给我们讲蓝海战略制定的原则。蓝海战略总共提出了六个原则，我们教材呢就是在这个地方总体做了一些介绍。那不过需要提示一下，因为蓝海战略这本书
它的主体内容就是呢六大原则。在他本书整个编写的过程当中，几乎一个原则就是一章，六章构成他整个核心的内容。但是我们教材讲这六个原则的时候，只是简单的介绍了每个原则大概思路是什么，所以这个地方他介绍的非常非常的简洁，我们如果直接看教材的话，你应该是看不太懂的。所以我在讲课的过程当中，对于这六大原则我会稍微的展开一些，争取把它核心的内容我们呈现给大家，让大家呢对它有一定的了解和理解。这是教材安排的第二个内容。那么第三个内容安排的是谁呢？安排的叫重建市场边际的基本法则。大家呢需要知道一下，刚才我们谈到蓝海战略最核心的内容是制定或者说呢整个蓝海战略的六个原则，其中第一个原则是什么呢？第一个原则就叫重建市场边界。那也就是说，我们教材所安排的第三个内容，重建市场边界的基本法则，在蓝海战略这本书本身编写的时候，其实就是放在六大原则当中第一个原则，哎，把它展开做讲解了。但是我们教材呢，没有按照这个逻辑来编写，在第二部分是总体上把六大原则简单介绍了一下，介绍完之后呢，又把其中第一个原则它所包含的这个基本法则具体内容把它单列出来了，变成了我们第三个内容，为大家做一个相对详细的这样一个讲解。这就是我们教材这个地方它整个的一个编写的架构，大家呢去了解一下。那么从过去考试来看，要注意了啊，这三个内容当中，第一个蓝海战略的内涵和第三个所谓重建市场边界的基本法则，这是我们出题的主要点。17年18年这个主观题的考点几乎全考的是这两个内容，所以我们请大家呢重点复习这两个内容。那为什么六大原则是蓝海战略最核心的东西我们考试反而不怎么考呢？就是因为这个地方教材编写的太简单了，出题人出题的时候一定是按照教材来出题，他不可能把蓝海战略那本书拿过来来出题，对不对？那我们教材六大原则介绍的 不详细，没有完全展开，他自然也就没有太多的出题点来进行出题。这是我们整个过去一个考试的一个背景。但是不管怎么说，这六大原则它的基本内容我们要求大家还是要做一个比较扎实的复习啊。那么这是呢我们整体一个架构的相关梳理，梳理完之后，接下来呢我们就按照这三个内容我们逐一展开。首先我们看看呢蓝海战略的内涵。教材在这个地方用这么多文字为我们简单解释了蓝海战略的内涵，我们在这儿呢请大家快速的阅读一下，然后结合我一开始所做的铺垫，我们再去把它稍微理解就可以了。教材这样来说，蓝海的开拓者呢并不将竞争作为自己的标杆，而是遵循另一套完全不同的战略逻辑。什么逻辑呢？强调价值创新，这个是蓝海战略它最核心最基本的东西。这个思路刚才我们都解释过了吧，强调呢之所以称为价值创新，原因在于它并非着眼于竞争，而是力图使客户跟企业的价值都出现飞跃。在这个飞跃的过程当中，它就可以开创出一个全新的非竞争性的市场空间。这就是我们教材对蓝海战略内涵一个完整的解释，请大家呢再自行把它读两遍。那我们把这个文字列举完之后，下边呢我用一个简单图示的形式帮助大家再去对比一下红海战略跟蓝海战略它的本质区别。首先我们来梳理红海战略。按照前面的解释，什么叫红海，什么叫红海战略，也就是说这个市场它的边界已经确定下来了，这个市场内部的结构也是非常明确的，所以在这个市场当中展开经营的每一个企业，它的主要着眼点就在于竞争对手，就在于竞争，它要想方设法把对手打败，从而保证自己在这个已知的市场空间当中占据相应的市场份额。那这种以竞争为着眼点的这种战略思维，就会导致这个市场呢竞争会非常的激烈，用前面的话来讲，白刀子进去红刀子出来，所以我们把它描述为什么，描述为叫红海市场，把它搞清楚啊。但是要注意，红海战略代表着竞争很激烈，那么这个红海战略其实跟我们前面所学的理论是一脉相承的。哪个理论呢？就是迈克尔波特教授他所提出的三种基本竞争战略。所以我们在这儿把前面学过的内容拿过来再去重新总结一下，大家呢去理解它的本质。我们前面讲波特三种基本竞争战略的时候，是不是说
我们教材把它分成三种类型，成本领先、差异化和集中化。而集中化呢，又进一步分成集中成本领先和集中差异化。所以我们按照成本领先跟差异化重新做组合，就相当于把波特的基本竞争战略总体分成两大类，一大类呢叫成本领先，一大类叫差异化。大家再去回顾我之前讲课是不是做过这样一个解释，按照波特教授的观点，一个企业在现有的市场当中展开竞争的时候，你就会有两个战略可以选择，一个就是成本领先，一个是差异化。那么这二者是什么关系还记得吗？我说过这是二选一的关系，你选择了成本领先就不能做差异化，你做差异化就不能做成本领先。那么这就是我们之前总结波特基本竞争战略它的主要的一个脉络。那么这个脉络其实呢就是代表红海战略它的基本思维。换句话来讲，遵循红海战略思维的企业，它就是在一个既定的市场当中盯着它的竞争对手，和对手展开针锋相对的竞争。那么在竞争的过程当中，它要么是成本领先，用低价格和对手去打仗，获得自己竞争优势，要么呢它就选择差异化，提供更多的价值，但是价格一定会很高，通过这种特色和对手对着干，来形成它自己的所谓的竞争优势。那么这是我们所讲的红海战略它的基本脉络。这个梳理完之后呢，我们看看跟它相对比蓝海战略它的脉络是什么。请注意，蓝海战略最关键的点就是呢，它不会被现有市场的边界束缚，它要打破这个现有市场的边界。那怎么去打破呢？就去观察消费者的需求，去分析它的需求，分析这个需求可能存在什么样的空白。如果经过企业自己的努力，真正把这种新的需求、潜在的需求把它挖掘出来了，那就说明这个企业就把现有市场的边界把它完全打破，从而为自己开拓了一个新的市场空间。能说清楚了吧？那你想，在这个过程当中，在开辟这个新的市场空间的过程当中，不就相当于企业经过自己的努力挖掘出消费者新的需求，然后呢自己研发出产品满足这个新的需求，在这个过程当中就实现了什么？就实现了为顾客提供更多的价值，实现了顾客方面它有关的价值创新。这个思路非常清楚吧？也就意味着我们给顾客提供了高价值的产品或者是服务。那么在给顾客提供高价值产品跟服务的过程当中，我们企业也会实现新的价值创新。什么价值创新呢？我前面都已经多次解释过了，就是开拓出蓝海市场的企业是突破了现有市场的边界，为自己开拓出一个全新的市场。那么这个全新的市场意味着竞争一定是不激烈的，甚至可以完全忽略不计。那如果竞争可以忽略不计，就意味着这个企业怎么实现价值创新了？就相当于把过去用于竞争的这些成本费用这种东西都把它取消掉了，我们成本费用就可以有效的控制下来。那我们知道一个企业在经营的过程当中，如果它的成本能够不断的降低，是不是相当于它就为自己干什么？为自己进行了相关的价值创新，它为股东创造了更多的价值。那这就是强调呢，为客户、为企业我们进行价值创新，实现了我们企业一个飞跃。这就是强调蓝海战略。那你就会发现了，在这过程当中，蓝海战略跟红海战略存在一个本质区别是什么？我们刚才解释过，红海战略强调你这个企业要么选择低成本，要么选择差异化，是二选一，两个不可能兼顾。但是按照我刚才的解释，是不是蓝海战略就打破了这种思维？他就把两个战略进行了综合，一个方面呢，通过为顾客创造更多的价值进行价值创新，我们给顾客提供了差异化的产品，没错吧？另外一方面呢，由于开拓的是一个全新的市场，我们竞争不激烈，我们就可以把相关的成本费用有效的控制下来，从企业的角度就实现了成本降低，实现了成本领先，这也是创造了企业相关的价值。所以它蓝海战略相当于是把这两个进行了有机的结合，这就是蓝海战略跟红海战略本质的区别。我在这儿就用这两个图示呢，让大家再去稍微理解这两个战略它的区别，那么大家呢再去稍微感觉一下。那讲解完之后呢，接下来我们需要提示，提示什么呢？就是在我们过去几年讲完蓝海战略之后，很多学员在这个地方有一个理解的误差。什么误差呢？他会感觉蓝海市场是一个全新的市场，红海市场呢是一个现有的市场，那是不是说蓝海市场跟红海市场完全就不搭界了？
我们有的学会有这种想法，而且在我过去已经讲课辅导的过程当中，确实有相当数量的学员通过微博啊各种方式跟我联系，就提出了类似的问题。他说，杭老师你讲完了，我听完之后呢有这样一个感觉，蓝海市场代表的是跟红海上完全不同的市场，我这样理解对不对？哎，这个问法或这些问题让我很感动。为什么？因为说明这个学员或这些学员，他不光是为了应试，他也是为了学习，他确实进行了自己的思考，这个思考对于他理解会有很大的帮助。不过这个观点存在一定的误差。什么误差呢？从我们讲课来讲的话，我们是告诉你蓝海市场是个全新的，红海市场是个现有的，竞争很激烈，这两个市场感觉我们完全不搭界。但是记住，实务当中不是这样的。实务当中呢，确实存在有些企业通过本身的创新开发出一个全新的蓝海市场，这个市场跟原来红海市场确实存在很大的距离，很大的差别。但是记住，绝大多数的蓝海市场都不是完全摆脱原来的红海市场，而是在原来的红海市场当中经过相关企业自己的努力，打破了原来红海市场的边界。打破这个边界之后呢，就为自己找出一个崭新的市场空间，形成一个新的蓝海市场。那我们知道，这个蓝海市场刚形成的初期竞争肯定是不激烈的，对不对？但是这个蓝海市场一旦被发现，一旦被建立起来，一定会吸引什么？一定会吸引越来越多的企业或投资人进入这个蓝海市场。那是不是说随着时间的推移，这个蓝海市场当中它的竞争对手也会越来越多，竞争也会变得越来越激烈，那蓝海市场最终一定会演变为红海市场。那这就逼得什么？这就逼得相关企业必须不断的去打破相关的边界，不断的为自己寻找一个新的蓝海市场，这样才能促进企业能够持续有效的发展下去。这是我们应该理解的一个症结。那么对于这条呢，我举个简单例子，这个例子也是大家身边最熟悉的企业，谁呢？那就是滴滴。大家应该知道，滴滴这家公司当刚开始创办的时候，它叫滴滴打车，它的业务呢相对比较单一，就是提供一个所谓的 APP 一个平台，在这个平台上呢，我们顾客消费者去打车的时候，我们可以通过这个 APP 来下订单。那么对于出租车司机来讲的话，他也可以通过这个平台来获得顾客所谓的订单，这就是他最初的一个业务。那你要注意到，滴滴打车它的创业其实呢体现的就是一个蓝海战略的思维。为什么？因为从当时的情况来看，我们消费者出行跟出租车提供这种所谓出行的服务，这二者之间存在一个很明显的信息不对称。这种信息不对称呢，就会导致这两方的需求都没有得到很好的满足。你想，出租车如果没有这种打车软件，在过去他一般怎么做？他无非就是开着车漫无目的的在大街上去转，等着路边行人拦手把他拦下来，这不就叫扫大街吗？那在扫街的过程当中，是不是出租车司机他本身的成本费用就会增加，因为会出很多空驶的里程。那么站在行人或者说站在我们消费者角度，我们是希望什么？打车越方便越好，到路边的时候一扬手就会来一辆出租车。但现实是什么？现实就是说，到路边拦车的时候可能你就拦不到，幸运的话一张手就会有车来，不幸运的话等半个小时这个也没有空车来，那我们消费者出行就会带有很大的不确定性。是不是在这过去这种情况双方的需求都没有得到很好的满足？那么滴滴打车的创始人创办人他就敏锐地发现这个现象，经过他们自己的分析之后，他就挖掘出这种所谓的没有得到满足的需求。他就想了，那我能不能够创发出一种产品或服务能够满足这种相关的需求，就出现了滴滴打车的这个软件。那你想，这不就是相当于在原来的红海市场当中他打破了既定的边界？什么边界呢？出租车就是在大路上去扫街，行人呢就是在大路边去招手拦空车，他把这个边界给打破了。打破完之后呢，通过这个 APP 就把出租车司机和我们乘客把它有机的联系起来了，这种联系就解决了双方信息不对称的这种情况，从而创造出一个新的蓝海市场。这个思路很好理解吧？那么在这个基础之上呢，你会发现这个打车平台软件它出来之后，后来呢又出现了很多相似的这种打车软件，是不是说明蓝海市场建立起来之后，竞争对手就会进来，竞争就会慢慢激烈起来，蓝海呢可能慢慢也会向红海市场转变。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企业要想进一步发展怎么办？那么就需要再次打破相关的边界，
再去开发新的蓝海市场。所以看到滴滴打车后来又推出什么了，哎，又推出了所谓的专车呀，什么顺风车呀，等等等等。这就是他在不断的开拓一个又一个新的蓝海市场。那最终从他整个企业的角度来讲的话，是不是名字也改了，不叫滴滴打车，而叫滴滴出行。这里边就包含了很多种不同出行的方式，出租车呀，什么快车啊，专车呀，顺风车，这就是他在不断的进行创新。那这个思路大家把它理解到这就可以了啊。那理解完之后呢，接下来我们请大家梳理的内容就是教材所总结有关红海跟蓝海战略的比较。大家呢注意这个比格，这个表格就是我们过去考试尤其是主观题案例分析主要的出题点，所以这个表格要求大家必须熟练的把它背下来，而且呢不仅要背，而要能把其中的内涵要加强理解，我们才可能有效的进行案例分析。下边呢我们来逐一把它梳理一下。左边这一列呢是告诉我们红海战略它的本质特征，右边这一列是代表蓝海战略它的本质特征，我们一行一行来解释。从第一个区别来看是什么呢，红海战略强调是在一个已经存在的市场内去展开有效的竞争，换句话来讲，红海战略它的主要着眼点是在一个现有的市场，在这个现有的市场空间当中，我们想办法去竞争，获得自己相应的市场占有率。而相应的，如果是蓝海战略是谁呢，它的着眼点不在于现有的已知的市场空间，而是说通过企业自己的分析，通过企业自己的挖掘，去开拓一个非竞争性的市场空间。它为什么叫非竞争性呢，因为这个市场空间是一个新的市场空间，那新的市场空间就意味着竞争不会很激烈，甚至可以把它忽略不计，因此把它描述为叫非竞争性的市场空间。这是二者的第一个区别。第二区别是谁呢，就是红海战略跟蓝海战略在制定相关战略决策的时候，它的着眼点是不一样的。其中呢，红海战略制定战略决策，它的标杆是谁，它的标杆是竞争，它要努力参与竞争，是以竞争对手作为自己的标杆，根据他的做法来决定自己的对策。对手选择成本领先，那我要考虑我是做成本领先还是做差异化，对手如果选择差异化了，那我接着要决定我到底是做差异化还是做成本领先，我完全是跟他针锋相对对着干，所以说强调是参与竞争。那如果呢是蓝海战略是谁呢，记住是规避竞争，我不再把我的焦点聚集在竞争对手上去，我躲开它，这样的话呢我就不会产生与竞争有关的成本费用的支出，同时呢由于我不和它针锋相对的竞争，所以我们对于双方的损失也可以把它最小化，这是我们所谓叫规避竞争。那接着第三个区别是谁呢，就是他们对需求的态度观点是不一样的。红海战略呢强调争夺现有需求，这个词千万不要忘。那什么叫现有需求呢，跟我们第一条是联系在一起的，红海战略就是针对现有的已知市场展开竞争。那么既然是现有的已知市场，那就说明这个市场当中存在的需求就是一个现有的需求，那作为企业来讲的话，我就是经过自己的努力能够把这个有限的市场空间当中的现有需求我们把它抢过来，我们去把它满足。那如果能够把它抢过来满足它的需求了，就意味着在这个有限的市场空间当中我们企业就占据一定的市场份额，这是强调呢它争夺现有需求。而作为蓝海战略是什么，记住它是创造并截取新的需求，它不会把自己束缚在现有需求上，而是经过自己的相关分析去挖掘消费者潜在的新的需求。如果能够挖掘出这种潜在的新的需求，就相当于它为自己创造出一个新的市场空间，从而它经过自己努力来占领这个新的市场空间，这是强调它的一个基本思路啊。那接下来呢下一个区别就是红海战略遵循什么规律呢，记住价值跟成本互替定律，这个请大家呢先把原文准确记下来，然后按照我们前面所做的铺垫把它理解就可以了。什么铺垫呢，我们前面说过红海战略大家就可以直接把它理解为就是迈克尔波特的基本竞争战略。按照波特教授的观点，这个战略类型就是两个，要么选择成本领先，要么选择差异化。那你想在这个原文当中这个所谓的价值指什么，对应的就是差异化战略，我们通过自己的努力给顾客创造不同的产品提供更大的价值。而这个所谓的成本指什么，
对应就是成本领先战略嘛。我们不断降低我的成本，让我成本达到最优，通过低价格来进行相关的竞争。那么这个低价格从某种角度也是给顾客创造一定价值的，对不对？那按照波特教授观点来讲，这两个我们强的是二选一的关系，所以这就是价值与成本互替的定律，互相替代，不能同时存在。而相应的，如果是蓝海战略是什么呢？记住，打破了这种所谓的互替定律。既然叫打破，说明什么？说明如果按照蓝海战略的思维，它就可以把价值跟成本二者有机的结合起来。一个方面呢，经过自己的研发，经过自己的努力，给顾客提供新的产品、新的服务，从而去满足他的新的需求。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就为顾客创造了新的价值。那么在为顾客创造新价值的过程当中，我们给企业自己开拓了一个新的市场空间。这个市场空间呢，竞争不激烈，所以我们企业也可以有效的降低与竞争有关的成本费用支出。是不是我们成本降低了，对于企业来讲，这也是代表一种价值创新嘛？因为我们把成本降低下来了，我们就可以有更好的盈利，有了更好的盈利，那就说明我们企业价值一定是在上升的，所以这也体现出所谓的哎，给企业也创造了相关的价值。那你看到它就实现了价值跟成本哎，二者呢有机结合到一起去了，就打破了这种所谓的互替定律。如果按照波特的观点去总结的话是什么？就是它既做到成本领先，又做到了差异化。这个思路呢，把它梳理清楚啊。那接下来呢，最后一行这个所谓的区别，其实就是跟上边这行它联系起来的。怎么联系呢？按照红海战略思维是二选一，要么做价值创新，所谓的差异化，要么做成本领先。所以在这过程当中，企业所有的工作就是根据企业所选的战略方向。如果呢，你选择差异化，你记住，企业内部所有的工作和它的行为全部都是为了形成自己的特色，它不用过多考虑成本的问题。那如果呢，我们企业选择成本领先战略，那就是企业所有的行为、所有的活动、所有的措施都要注意什么？注意控制成本费用支出，让我们成本能够不断降低，达到整个行业、整个市场最低最优的一个水平。这是强调把最后一句话跟我们上边联系掌握就可以了。那相应的，如果是蓝海战略，它打破这个互替定律，打破说明什么？它既做到了差异化，又做到成本领先。所以看到选择蓝海战略的企业，在整个经营过程当中，它的有关企业行为，这个行为就理解为是企业所采取的各种活动，哎，各项措施，那么就把企业所有的一种行为整合为一个体系，干什么？同时追求差异化和低成本。这就是强调二者本质的区别。那我们到这儿呢，就把教材这个表格做了一个完整的解释，请大家合理安排时间，一定是在加强理解的基础之上，把表格的原文我们做出一个熟练的这样一个背诵和记忆。我们就把第一个内容就把它结束掉。